孩子啊，他夜里咳得厉害，喉咙啊老感觉卡痰，家长着急忙慌就准备送医院，折腾一晚上都没睡好觉。这次他是好了，下次遇到不能老往医院跑吧。今天啊，我教大家3个日常家庭护理技巧，帮助孩子夜里少咳嗽。第一呢，可以抬高枕头，你枕高了以后呢，他的鼻腔分泌物也更容易流出来一些，至少啊不会往后流。孩子啊用鼻子呼吸的时候也更舒服一些。第二，日常备药，对于夜咳较重、咳嗽经常咳黄色、白色的粘稠痰、舌红、苔薄或者黄痢等等痰热阻肺症，可以给他在家备点小儿黄金止咳颗粒，清肺化痰，助肺止咳。要是孩子啊老以干咳为主，没有痰，严重的影响睡眠和生活，可以搭配用点幼美沙芬糖浆，可以按照孩子的年龄调整剂量。第三，调整一下睡姿，先右侧睡一段时间，然后左侧再睡一段时间，并且从下往上拍拍他的背，让痰能够排出来一些。你们都清楚了吗？